现在来到淡水沙伦理公司田溪畔步道，也有许多的蚁丘。里长说，从半个多月前就有民众通报，发现超过10多个红火蚁丘。里长担心会对散步的民众造成咬伤，因此市议员郑渊日前也邀集许多的单位到现场会勘。而市议员郑渊也将要求市府加强红火蚁防治的讯息以及宣导，并且严拟统整各局处防治资讯以及投药的方式，希望能够真正的抑制红火蚁疫情的扩散。淡水区红火蚁灾情严重，从4、5年前的屯山社区出现红火蚁之后，接下来甘真里、新市镇坎丁里也都有许多的红火蚁丘，而现在来到淡水沙仑公司田溪畔旁的步道，也有许多的蚁丘。里长说，从半个多月前有民众通报发现超过10多个红火蚁丘，里长担心会对散步民众造成咬伤，因此市议员郑渊日前就邀集许多单位到场会勘。这我们这个林内这一段，我看不止10个以上，10个以上，嘿，对，然后还有那个就是海水厂哈，往那个渔人码头那个观海路哈，那路边也有发现的。当然了，赶快看看要什么用什么方法把它防治，不然扩散了也不好。这个有临近住宅区的话，对，就会很危险。这个红火蚁呢，在我们公司田溪步道呢，就是情况越来越严重哦。那可能过去有这个散步的民众呢，有用一些树枝、树干去扰动。那其实扰动的情形呢，会让整个红火蚁的这个滋生哦，会整个全部的蔓延哦。那再加上因为整个各单位在治疗红火蚁的防治红火蚁的这个经费上面各有分担哦，导致在防治的过程中呢，厂商可能没有办法就在这一条步道哈、做充足的防治。议员郑渊表示，这一处的红火蚁散布在西岸步道是属于水利局的管辖范围，但是由于目前新北市政府对于红火蚁分散在各局处的权责与预算防治一直不见效果，更希望可以整合防范工作。另外，国家红火蚁防治中心主任也说，民众看到红火蚁丘必须要有正确观念，千万不能破坏蚁丘。投药作业是为了要让红火蚁绝育，而且必须要依照少量多餐的方式来投药。如果民众看到这个蚁丘的话呢，基本上第一个不要去动它，因为你去惊扰它的话会打草惊蛇，让它扩散。好，那第二个的话呢，当然要用那个药剂来进行防治。那防治药剂的时候呢，用药剂防治的时候要有正确的一个施药方法。第一个的话就是说要少量多餐，好，然后第二个的话基本上可能要在天气好，好，那呢要撒在蚁丘的周围，不要撒在蚁丘的上面。我们多次的召开很多这个会刊，就是希望一次的来把我们淡水区的这个红火蚁的疫情全部一次统一起来，然后每年至少都要请厂商来做 大范围的防治至少2次。那也是希望说我们有这个红火蚁的这个旗子插下去，就希望民众可以让民众知道说其实这个各单位都有在做防治了，民众就不要自己去做一个扰动。红火蚁相当难防治，市府权责单位将黄色小旗杆插在蚁丘所在地，就是要提醒民众千万不要触碰到。而市议员郑渊也要求市府加强红火蚁防治资讯的宣导，并且严拟统整各局处防治资讯的投药方式，希望能够真正的抑制红火蚁疫情的扩散。而议员也要提醒大家，最近有带小孩或者是宠物前往周边散步时，要特别注意，千万不要靠近红火蚁丘，以免发生危险。记者许端一淡水采访报道。